孔雀东南飞，五里一徘徊。13能织素，14学裁衣，15弹箜篌，16诵诗书。17为君妇，心中常苦悲。君既为府吏，守节情不移。贱妾留空房，相见常日稀。鸡鸣入机织，夜夜不得息。三日断五匹，大人故嫌迟。非为织作迟，君家妇难为。妾不堪驱使，徒留无所施。便可白讲落雨，及时相牵归。